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塔罗的地狱，我是 Nico。那我们今天要占卜的课题是关于你们人生当中的一些预言。那在我们面前呢有三组牌，从左到右分别是第一组牌、第二组牌、第三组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直觉选择和你们连接最紧密的一组牌。稍后的话我会做出解读。好，那我们现在可以开始选牌了。大家好，欢迎来到第一组牌啊。第一组牌的话，首先我们抽到的这张 Judgment 啊。我觉得关于你们的预言，你们的人生至少会经历一次这种牌面当中所显示的类似于灵魂出窍的这种时刻吧。他可能经历的是一种向死而生的过程，感受到自己的灵魂脱离身体独立存在，或者说能够以一种第三视角观察这个世界。审判牌的话，我觉得你们身上存在着一种巨大的业力啊，这种业力可能会让你们经历一些非常纠缠的曲折的关系，可能会有一个人啊，类似于和你们的关系是这种双生火焰，相爱相杀，你们会在这种相爱相杀的感情关系里觉醒，有一点像是这种自身内在的黑暗面觉醒，反而能够让你们看清，一些人际关系的本质啊。你们拥有了这种黑暗的力量，反而能够更好的守护你们内在的光明。因为你们有着强大的内在的精神世界，我觉得可能你们会利用这种精神能量去传播一些有你们自身的某种信念、信仰，分享你们的世界和价值观，帮助其他人走出黑暗。在精神层面上，我觉得你们是拥有这种善于疗愈、乐于分享的人格特质的。可能你们未来从事的工作也会涉及到这种精神疗愈啊、心理咨询师类型的工作。宝剑二的话，我觉得在你们的生命当中啊，每当你们想要去进步的时候，总有人想要拖住你们，利用权威打压你们啊，就是说你们想要逃离自己的一个原生的环境，非常的困难，总有人在阻碍你们前进，在干扰你们。但是，但是呢，我觉得这张牌虽然你们的眼睛是被蒙住的，但是你们的心是明亮的，这意味着是你们会冲破原生环境，打破既有的命运，找到真正属于自己的人生。权杖侍卫的话，我觉得可能这张牌代表的是你们，嗯，一开始做的并不是自己真正热爱的事情，但是你们会经历一个巨大的转变啊，跳槽转行，啊、并且在兜兜转转之后，你们会找到自己真正喜欢并且擅长的事情。我觉得有过一定人生阅历的人都能够明白一点啊，就是真正让人焦虑的，其实既不是忙，也不是累，而是没有什么特别感兴趣的东西，没有什么特别想爱的人，明知道自己该努力了，但是却又不知道往哪里努力啊。其实你们更多的是心累，浑浑噩噩带来的这种迷茫，最能摧毁你们的意志。你们的人生会经历一个寻找自己的过程，探索自己的过程，并且最终找到你们热爱的东西。嗯。从此摆脱生命的牢笼，因为真正的热爱才能够抵得过那些漫长的岁月对你们的侵蚀。所以说权杖，我们抽到的这张权杖骑士啊，你们的人生会做一些很疯狂的决定，或者说很疯狂的事情，不会循规蹈矩。你们会去选择燃烧自己的生命，绽放自己的生命，而这些疯狂的决定和改变可能会放弃一些在别人看来大好的前途和财富，但是这种疯狂决定的背后啊，你们内心当中的某种梦想在支撑着你们前进。这张牌也暗示着你们的人生不会循规蹈矩，朝九晚五，会冲破生命的牢笼。这组牌你们可能会，拥有一份比较稳定的工作，但是你们最后又会放弃这份工作，去追寻一种更自由的人生，可能会去创业，成立自己的工作室，成为一个自由职业者，等等等等。Emperor 女皇啊，这张牌它象征的是怀孕，预示着新的生命会到来，你们会拥有自己的孩子，嗯，而你们，就是你们的孩子会激发你们对生命的热爱，或者说你们未来的孩子会拯救你们的人生的感觉，你们未来的孩子会治愈你们。女皇她也暗示着你们会从事一些创造性的工作，不断的奉献自己，燃烧自己。我觉得在这组牌里边，你们是那种付出型的人格，你们会通过付出、奉献以及帮助弱者来让自己的生命变得更加完整。然后星币骑士呢，我觉得你们的生命当中会遇到一个图像特质的男人，这个人的出现会给你们带来财富，带来这种金钱的流动。他是这种很典型的图像能量，摩羯、金牛、处女。我觉得在你们遇到的所有人当中，你们要尤其关注那些能够给你们带来正能量的、正向改变的人。
啊。这个土象特质的人会给你们的人生带来一些意想不到的财富加持。在遇到这个人之前，你们可能会发现自己赚钱好像总是一波三折，就算赚到了也会赔出去。但是在遇到这个人之后，他就会像聚宝盆一样给你们带来源源不断的财富和能量。要珍惜和这个人在一起的时间啊，因为他们可能只会陪你们走一段路，但是在这一段路的过程当中，你们会积累大量的可观的财富，甚至可能直接实现财富自由啊。所以这个人他是一个事业上的贵人，或者说合伙人，也可能是你们遇到的一个非常慷慨的桃花。那么这张圣杯一呢，我觉得它对应的是你们人生，尤其是中年到晚年的这个过程当中，会收获到真正的幸福和祥和，更多的是一种内心的富足，尤其是在你们晚年的时候，你们会过上一种非常悠闲的，不需要去奔波劳碌的生活，你们会拥有一颗自由的、喜悦的、充满爱的心。而权杖十呢，这张牌就是我觉得你们的人生是一个巨大的迁移和漂泊的过程，然后会在某一个地方定居。你们在走了很多地方以后，会最终找到一个地方，它会和你们灵魂层面的感应相呼应啊，你们的灵魂就属于这里，或者说这个地方在你们的梦中曾经梦到过，然后你们就会在这个地方扎根。这张牌也像是那种在跋山涉水经历了人生种种考验之后，会回归到一种内心的平静的感觉。就是你们的人生在过了某个阶段之后啊，你们可能不会再一味的去追求快乐，你们会在某个时刻意识到啊，平静比快乐要更加的珍贵。因为快乐它只是一个瞬间的感受，很快就会过去，但是平静它是一种更为持久的状态，它是一种更为稳定的感受。也就是说，你们在历经沧桑之后啊，会返璞归真，回到原点，回到最初的那种状态。好，那这就是我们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大家好，欢迎来到第二组牌啊。第二组牌，首先我们抽到的这张权杖女皇啊，这张权杖女皇，其实我看到的是你们这一生是寻找自我的一生，你们一生都在致力于能够如何活出自我。这可能也意味的是你们人生的前半个阶段一直在某种普世的价值观和追寻自我当中纠结和挣扎。但是这张牌关于你们的预言就是你们会实现自己的梦想，并且活出自己的人生啊。我觉得这张牌的话，它预示着你们的人生一定是敢想敢做敢做敢当的，拥有旺盛的生命力，不断的打破自己原有的枷锁，撕下自己过去的标签，不断的突破自己。而且我觉得最重要的是，你们在性格当中有很倔强的一部分特质，所以这代表的就是你们永远无法被驯服，你们可以主宰自己的命运，成为自己命运的主人。尤其是你们的人生你们的这种起点可能不是很高，但是你们的人生会逆风翻盘，在别人都不看好你们的情况下，会成为那匹黑马。就是说，因为权杖女皇她是这种很强烈的火象能量，这种火象能量就是你们会遇强则强，尤其是在你们受到质疑的时候，反而有更强烈的渴望和决心来证明自己。那第二张牌呢是逆位的教皇啊，逆位的教皇，我觉得就是你们的性格里存在着一种反叛精神、叛逆精神，讨厌一切的束缚、教条和规则。所以说，你们是某种层面上的这种规则和秩序的破坏者，你们会打破原有的那种约定俗成的秩序，然后建立属于自己的一套标准。教皇的逆位啊，我觉得你们是会讨厌一切腐朽的陈旧的东西，会拥有一种非常现代化的意识。你们的人生是不走寻常路的，同时你们一定也是顽固的，有着某种坚守，有着一种不与世俗同流合污的理想主义啊。在别人眼中，你们更像是一只拒绝迁徙的候鸟，因为你们有着自己的人生规划和节奏。逆位的世界牌呢，我觉得可能关于你们的预言啊，就是你们人生的前半个阶段是在不断的扩大自己的世界的，你们会去很多地方见很多人，但是世界的逆位就是当你们的人生来到了一个关键的转折点的时候，你们会有意的缩小自己的世界，有一种返璞归真的感觉，就是你们在更大的世界当中见识到自己之后，你们会回到原点，回到那个最初最开始的地方，把能量收回来把关注点从这个世界回归到自己的身上，它有一点像是那种长途跋涉之后返璞归真的感觉。所以你们后半生的世界是会变得越来越小的，
因为你们的世界越大，你们所关注的东西也就越多，而你们的世界越小，你们才能够聚焦那些真正重要的东西。逆位的星币侍卫啊，你们的人生有一种大智若愚的感觉，别人都是贪小便宜吃大亏，你们刚好相反，你们是吃小亏，但是往往能够获得宇宙更大的馈赠和礼物，就是你们是不害怕吃亏的。有一种先舍后得的智慧啊。那么圣杯10呢，我觉得这张牌很特别啊，你们最后得到的那些东西可能并不是你们一开始所追求的，但是你们会发现即使这样，你们也依然非常的幸福，你们的人生非常的圆满。就即使你们一开始是追求自由的，到最后可能也会组建家庭，但是你们会发现组建了家庭之后，你们并没有失去原有的自由，反而获得了一种更圆满更幸福的人生。所以说这张牌告诉你们，命运可能会给你们开一个玩笑，就是即使你们最后得到的不是你们最初想要的，但是你们依然会很幸福很幸运。那么这张审判牌呢，你们的人生会经历一个巨大的动荡，在这种动荡当中会觉醒，或者说这种动荡携带着某种力量加持着你们，会在一夜之间快速的成长成熟。你们的思维在经历了这个巨大的动荡之后，会从多个维度迅速的得到成长，能够以一种不同的视角看待相同的事物，甚至能够容纳两种自相矛盾的观点。而且审判牌它还有一种因果的力量在里边，就是你们之前做的任何事情，你们过去帮助的人，有价值的事情，它都会在某个时刻加倍的回馈给你们。也就是说，你们未来的贵人很可能是你们过去曾经帮助过的人。而 Judgment 呢，它代表的这种因果业力，也暗示着曾经伤害过你们的人会得到某种报应，或者说命运给他的惩罚是一环扣一环的。同时，你们的人生也会在某一个时刻完成闭环。女祭司的话，我觉得这张牌对应的是你们会拥有一种与自己灵魂对话的能力，这种能力能够让你们看到一些别人所忽略掉的事情，或者说能够轻易的洞悉事物的本质。这可能会让你们在投资领域或者说收藏领域拥有点石成金的能力。你们看好的事物或者说预言的发展趋势能够在2-3年后得到应验。所以抽到女祭司，你们拥有的是一种未卜先知的能力。你们可以轻易的洞穿谎言，看透事情的真相，但是同样你们可能也会是孤独的，因为没有人能够真正意义上的理解你们。逆位的圣杯国王，还有这张逆位的高塔牌，我觉得你们的人生当中可能会有一个深爱你们的人，但是你们可能不会在一起，他会成为你们人生的一个过客，但是他的出现会给你们的人生带来一些不一样的东西，甚至能够点亮你们的灵魂。你们因为各种各样的原因没能走到最后，但是这个水象特质的圣杯国王的出现，它很有可能会不经意间改变你们的命运，甚至改变你们的价值观。它会成为你们人生浓墨重彩的一笔，但是又挥挥衣袖，不带走一片云彩的离去。所以说这张高塔牌的逆位就是说，你们会经历一段刻骨铭心，但是又有缘无分的这种感情。当然时间啊确实可以改变很多，但是我觉得无法改变的是，在你们历尽沧桑之后，那颗永远纯粹的灵魂本质。好，那这就是我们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大家好，欢迎来到第3组牌啊。首先，关于你们人生的第一个预言是这张宝剑8，宝剑8它代表的是你们觉醒的起点，这个起点源自于你们挣脱了某种束缚、枷锁，或者说内心的执念。所以说，你们在25岁到30岁左右可能会经历人生的一次重要的自我觉醒，而这一次的自我觉醒啊，在那些看似冲动的选择背后，可能会打开你们未曾设想过的人生维度。这个选择可能会和这种转行、结束一段关系、换一个城市，或者说身份的转变有关。那这张牌，我觉得他想要告诉你们啊，真正重要的东西是眼睛看不到的，你们要用心去感受起来，你们需要把眼睛蒙起来。用心去感受真正的自由，始于信任内心的直觉带来的这种选择。那第2张牌呢，它来自于一个迷雾当中的指引啊。它这个指引源自于某个人给你们的提议啊，或者说你们会被一个贵人所指点，茅塞顿开的感觉，或者说你们会收到某种礼物。这个礼物可以是宇宙给你们的馈赠吧，它可能不是那种具象化的礼物，而是
你们通过某种对话打开了你们的思维，扩展了你们的认知，它有极大的象征意义。似乎这个馈赠或者说礼物能够给你们重新选择一次的，这样的一个机会，或者说做出一个重大人生选择的勇气。这个礼物它也象征的是一种精神层面的传承啊，就是你们会继承某种信念，然后把这种信念或者说某种价值观发扬光大的感觉，精神层面的传承。那第三张牌呢，它是蜕变的伤口啊，宝剑三。你们可能会在一段关系里反复的受伤，但是在这个过程当中，最终会觉醒，从一段关系里彻底的抽离出来，结束某种重蹈覆辙的伤痛，然后开启新的人生篇章。可能你们之前一直都在感情里边钻牛角尖，但是你们会在某个瞬间决定不再纠结一些事情。那些曾经日思夜想的人和始终没有答案的问题，突然就释怀了。你们会用执着烧死所有的幼稚和任性，在那片荒野会慢慢的长出理智和清醒。当然，这个蜕变的伤口呢，它也预示着你们要在人生的35岁到50岁这个阶段当中可能会有某种健康的预警啊，身体的信号会迫使你们彻底的改变生活方式。当然，这场危机也会成为你们重生的契机，你们可能会因此因祸得福，这种因祸得福体现在你们可能会因为这种身体健康层面的危机，找到了你们终身热爱的事业，又或者因为这个机缘巧合找到属于你们的人生伴侣。那第四张牌皇后牌啊，它代表的是一种流动的丰盛。这张牌我觉得女皇有一点像是那种情绪的炼金术师的感觉，你们曾经被视作脆弱的感性的特质，可能会演化成为帮助他人疗愈的天赋。而且我觉得你们内心的感受一定要记录下来，所以要保留这种写日记的习惯，或者说记录此时此刻内心当中的感受啊，它会成为绵延千里的草蛇灰线，帮助你们找到人生的正确的方向。那么第五张牌是圣杯三，我觉得你们会在人生的一个阶段当中找到志同道合的朋友，可能会一起创业，或者说加入到一个组织当中。它代表的是你们会找到自己的同类，从而不再感到孤单。第六张牌是死神啊，死神经历的是一个向死而生的过程，你们可能会从某种极为危险的边缘力挽狂澜拯救自己。在经历完这一遭以后在经历完这种光明与黑暗的转变之后，你们会更加深刻的理解人生的本质，它能够帮你们在低谷看清一些人和事。你们会用这种觉醒的黑暗来守护你们内心的光明和真正爱的人啊。所以说死神，我觉得你们在人生的低谷和至暗时刻的时候，可能你们内在的这种黑暗人格会觉醒，但这种黑暗人格反而是在守护你们内在的光明的。你们会成为某种矛盾的结合体实现一种辩证的统一既天真又成熟，既温暖又冷漠既疏离于人间又热爱人间，既出世又入世，融合所有二元对立成为一个圆满的存在。那么这张圣杯一呢，我觉得它是在你们人生的某个时刻或者说阶段真正的懂得什么是爱，就是你们在人生的上半个阶段可能不知道什么是爱，或者说你们没有感受过类似的温暖，但是你们在经历了一些事情之后对爱的能力会觉醒，就是你们终于知道要怎么去爱一个人，要怎么去被爱，最重要的是你们要知道怎么去爱自己，你们拥有了一种爱自己的能力。第九张牌是圣杯四我觉得这张牌可能代表的是你们人生晚年居住的地方可能会有一棵非常特别的树，你们会照料这棵树，或者说和这棵树一起成长它会成为你们连接自然的一种神圣的仪式，可能这棵树也寄托了你们对于某个人的思念这棵树会见证你们人生通往通透豁达的阶段也会帮助你们回归，找到内心的平静。而且圣杯四这张牌也暗示着晚年可能会有一个久别重逢的人给你们发来消息这是一个你们失散多年的很重要很特殊的一个人这张牌让我想到了命运之轮就是迷失的人迷失了，而相逢的人会再相逢。那么第九张牌圣杯七我觉得在你们人生的一个阶段当中可能是在你们人生的早期，你们会做一个梦，你们在这个梦里边会快速的
经历人生的重要的时刻，快速的走完这一生。而这个梦，它某种层面上就是你们命运的剧本。而当你们的人生，重演了你们曾经梦境的一些场景的时候，它会让你们笑着领悟人生所有的际遇的深意，会让你们想起那个早已被你们遗忘的梦境的画面啊。在某种层面上，塔罗并不预言梦境，在某种层面上，塔罗并不会预言你们的命运，它只是映照出你们内心早已知晓的一些东西。好，那这就是我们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